设备加油接电指南。设备接电，打开设备电箱。取下电源接口保护盖。左侧接入三根火线，右侧接入一根零线。建议接入地线。接电完成，记得装回电源保护盖并关上电箱。加注专用油。取下机箱前部挡板。准备一桶小泵油，加油口连接至油桶，柴油口与抽油口相连。向上打开加油开关，液位加至油箱容积80%即可。加注机油，准备一桶美孚10W-30机油。加油口连接至油桶，机油口与抽油口相连。向上打开加油开关，液位加至油箱容积80%即可。加注中压专用油，准备一桶美孚15W-40机油和一桶效泵专用油，并按照1:2.3比例混合。油桶接至加油口，抽油口与中压油口相连。向上打开加油开关，液位加至油箱容积80%即可。加油接电完成，赶紧开机试试吧。